Hello， 听到吗？听到吗？可以吗？可以。OK。我声音够大声。那个现场所有非常充满爱心的伙伴们，然后资助计划的参与者们，以及所有的贵宾，你们好，我是佑胜，还有现场直播的朋友们，因为现场座位有限，报名有限，但是现在一样可以跟你互动，让你听听我到底在赖所做些什么。对，因为我们现场真的很多的人来到这个地方，可是因为位置问题所以不够。但是我们佑生他自己的在个人粉丝佑胜，sorry， 不会，因为我有一个很好的朋友叫佑生，所以我一直叫着佑生，但是佑胜 ，sorry， 佑胜呢，他在我们赖所托这个关怀之旅，那很想跟很多他的粉丝来分享。可是呢，因为座位问题没有办法，所以他在自己的佑胜个人粉丝专页上面，现在在现场直播，所以我们可以跟现场所有的观众朋友，我们跟我们的直播的朋友们也挥手一下，我们看一下现场有多少的资助朋友，大家跟他们挥手一下，分享一下我们圣诞夜的这个热情气氛，圣诞快乐，好。那我们其实那个时候就要先问一下佑胜一些问题，对不对？因为我们知道佑胜他在，我讲佑胜嘛，你看焦点完全转移了。好，我们在佑胜他在整个分享过程当中，我们要先了解一下。其实你在看完这个影片之后你是第一次去非洲赖索托这个地方，对不对？对，赖索托是第一次去。那你之前有去过其他地方，我们可能待会可以了解，但是可以先分享一下，你这次在赖索托这个地方，你的心情转变，或是你的整个路径是如何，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好，其实这次我是真的很荣幸可以跟展望会一起到非洲。我其实有一个很大的任务，就是我其实不太懂这么大的一个单位，而且帮助了很多国外的孩童的单位，内部到底是怎么做的？是，我觉得钱到底去哪里了？在当地到底做了什么事？这对我来说是蛮重要的，因为我自己接触过很多 NGO，然后当然比较资源少一点的 NGO 就会说对啊，资助款拨到大的单位去啦，所以我们没资源什么的。那我就想，好啊，那这些大的单位拿了这么多钱，究竟做了什么？所以这次对我来说很重要的任务是，我想要去当地了解。我想这应该是很多资助人的自己的心情。都同意，因为我自己也其实就是捐助了很多单位，是我能这样参与，这是我的荣幸，对我来说，尤其是展望会。好，那佑生刚刚也说了嘛，他自己也有在资助，对不对？那我们知道你资助的3个小朋友，他们分别叫娜娜、小可跟默默，对，分别是4岁、3岁还有1岁的小朋友，哇，这些就是孩童啊，就我们现在幼稚园以前的阶段你看有影片、有照片，所以就是你3个资助的小朋友。对，那你这3天也是，这几天也是跟他们几个相处在一起，对不对？没有，只有一个下午。只有一个下午。对。只有一个下午的时间。没有跟他们讲。如果可以多好。但是呢，我知道说你跟这3个小朋友，他们一起去取水，是一起玩扮家家酒，哇！佑生这个大男生跟3个小朋友玩大家酒，还跟他们的妈妈一起预备晚餐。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你跟这3位资助小朋友相处的过程。其实我之前去过非洲赖索托，不对，讲错了，伊索比亚。然后也有其实我有很多类似的感觉，但是上次去是有一个冒险王的身份，去看他们的家，那这一次我是用展望会代言人的身份去，我看到有些类似的东西，比如说我走进他们家，他们刚刚看到我讲这一段的时候是在一个很黑暗的房间里面，那是他们的房子，他们的房子就这么大，可能3张桌并起来，然后里面是没有灯的，当然没有，因为他们没有电。那床就是几块布铺着，食物的厨房就是刚刚大家看到的一些小桌子。这个东西我们在以前冒险就有看过，那我们参与怎么样。可是以前冒险只会尽量把他们很脆弱或者是很需要帮助这一块拿掉，因为我们节目的目的是希望大家看到很多很美好的东西。是。那这次我去，我发现，哇，原来他们睡是这样睡，就我是用另外一种心情在看的时候，尤其是听到他们小孩的故事，因为小孩的故事跟我现在连接很强嘛。我想象，如果这个小孩是我的小孩，而且我现在也把他们当我的小孩，那他们在这里状况，我知道以后其实很沉重，我感觉很沉重。当然他们的村庄大家都尽量互助，但我看到他们的时候其实很高兴，我能给他们一点点，可是我发现他们的路很长很远。因为他们村庄的资源很少，所以资助为什么是从孩童开始？因为孩童是一个国家的希望，
是每一个地方土地的希望。没错，他们的健康如果不能顾到，其实后面你再走10年之后，你就会发现这个国家会，不要说这个国家，就整个生活环境的人都会不好。那从孩子开始就要顾到他的基本需求。就发现连基本需求都没有的时候，我就会很紧张啊。我说那我走以后怎么办？我现在能给你一点点，那之后怎么办？所以我发现原来展望会是把钱都集合起来，譬如说这个村庄有100位对资助头，那他们这个钱就变成一笔款项，那这款项怎么样去运用？我就去建设这个地方，让这个地方的每一个小孩都可以拥有他这个年龄段需要的东西。比如说水不干净，我们去把饮水系统建好；粮食不够，我们要那当然这都需要钱嘛。那就把很多东西的资源是这样挪动，到了他上学之后，上学的教育基金以及对学校的资源，就是按照他们这些去计算，所以我们蛮讶异说，原来我资助不是就是把钱留给他们，他们自己去用，不是，是我把它结合起来，然后很多专家、很多人的投入之后，用一个最长远，而且他们最后是可以自力更生的一个方式去帮助他们，让小孩不断长大，让小孩也去帮助别人，对，所以我蛮感动。我们现在看到就是你在跟3个小孩在取水的状况，对不对？对，因为本来他取水可能要走到类似这种山，要走半个小时。半个小时。对，因为这边有水源，他们其实有村庄，他们这个地方高原，然后就大概看到吉普车跑的那个概念。对。然后很广，可是你会看到有些地方有聚落，表示那里有泉眼，就是可以有水，可是那水你没有经过处理是不能用，或是它就是离很远，所以我们就是帮他们接，帮他们用，所以影片里有一个他在接水的那个东西就是建设好的。他们就可以很近的，连3岁小孩，一个3岁，一个4岁，他们可以帮忙去取水。其实小孩在那里都很重要，因为真的人力也很少，对，小孩很多，所以他们每个小孩都有蛮独立。然后他们就只能用像这样的瓶子去装水，这个很好啦，就已经算很好了，对，已经算很好了。对，就他们自己也会有成就感。好，对啊，好。对啊，没错，我们可以看他们这样。我们还有其他照片，这也是在当地的相关的状况。对，因为说真的，只有钱我觉得是不够的。只有钱不够。你不会用一个很专业的方式去运用的话，你不能集结当地的人力，你甚至没有办法给他们自信心，你给他钱是没有用。这是我在伊索比亚很深的感受，因为我当时在伊索比亚那个地方算是观光客比较多，它很有名嘛，在世界，而且它在世界的人的印象就是哇，就是饥荒就是干嘛。所以每一个到伊索比亚的人都会觉得，我好像要帮助一点什么。可是我那时候在伊索比亚感受非常不好，因为这些旅客、这些观光客就只有我给你了10元美金、100元美金，那你说这些小孩拿到他是什么心情？他其实拿到就是，你知道吗？尤其日本人这种特别有爱心，但也没有真正就是他们是那种看到可怜就给，最后我只给他10美元，很多咯，他表情是 only 10。他会觉得你就应该给我，你知道吗？只给钱就是这个状况。可是钱做了很好的运用之后，我在奈索托看到的是，他们每一个人受到这个帮助，而且尤其是等下我会讲养猪的。那这个教会是很酷，就是他们是7个教会，在不同山头的7个教会。那教会本来就有它宗教的一些力量，跟他们固定就是聚会的时间。对。所以他就是展望会发现这件事了。好，那我就跟这些人就是一起联合。我们只为一件事，就是让小孩吃得饱。所以这个单位他们只做一个计划，就是让小孩吃得饱的计划。就是刚才我喂了很多小孩在喂养，他们的喂养计划，也就很像现场这一天是50几位，那他们这整个7个联合出来的组织是喂了300多位，一天至少有一餐，而且是蛮饱足的一餐。那当然这就要动用到资源，动用到人，动用到钱什么什么的。对，他们就联合起来，而且只有食物不够，怎么吃？你要先洗手啊，或者说那关于艾滋病。关于疫情扩散，关于什么的教育，他们就在每个礼拜做礼拜的时候，跟他们的村民宣导。那这些动作都必须要有资源、资金什么的运用。可是他们整个组织起来，我看到这画面其实我蛮压抑的。哇，因为在那里看到那么多大人聚集起来，其实蛮难的事情。因为他们为了求生，他们必须到很远的地方，都是山路，你会看到一群小孩，可是你看不到一群大人。但展望会把这群大人聚集起来，然后这群大人每一个人都很有方向的，觉得我知道我要为小孩做什么。那我觉得这种教育、这种倡导是很重要的。那展望会在做，我就觉得哇酷，所以我这个画面让我是很印象深刻。一起煮了一大锅饭，那饭里面有蔬菜的碎啊，有肉的碎，就是他们当地也好料理。你不能说就送我们
就是自以为他们可以吃的，然后就你有听过他们当地不好煮不好弄，对，但我们分的就是这个啊，所以他们在排队。在排队准备拿取啊，这你在做他们的食物，这是他们的新创单位啦，就是他们在一个深山里面再创立一个就是面包坊，是，然后希望可以自己有自己的能力做出面包，就是我刚在里面揉半天那个面包坊，分就是也要卖给当地的其他居民或是更远的市场。当然他们也有他们的挑战，他们因为交通实在太不方便，他们做出面包可能不好卖，但他们当地也集结了70几个大人。就是每个月至少现在这个单位，他们每个月可以一个大人就赚到700块的就赖手托币，这个算是一个很棒的循环了。只是他们到了一个规模，当然会卡住，对，就跟很多新创单位一样，那我们开始怎么集结资源？展望会总是在里面可以帮他们找到出路，因为展望会的资源很多，他们不只是钱，不只是人，他们也有很多政府单位的合作、宗教团体的合作，所以其实事情是越做越大。对。好，接下来还有没有其他的照片？这是。分面包这是我自己烤的，你自己烤的。我就是烤完面包，因为他等嘛，我就去了拜访旁边的那个我刚3个资助同他们家，然后跟他们一起取水做晚餐，然后我的面包就烤好了，然后就开始分给他们吃。像他们这些赖手托的孩子，赖手托是个很有趣的国家，他们国家非常有礼貌，他们语言里面就要很有礼貌，就像日本一样，什么就是敬语要什么类似啊，不对，是哪个是敬语？忘了他们。然后他们面包的手势就是这样，请这样，2只手，2只手，拿面包给他，他们就是拿过来抓，是2只手，对，跟柬埔寨有点像，他们是感恩的，对于你给的东西是感恩的，不是像伊索比亚，我不要一直抹灰伊索比亚，他们有很多需要帮助的，但是可能我们当时走的是观光路线，我真的吓到了，就是真的太扯了，就是跟你要一个糖，你给他一颗，什么感觉怪怪的，他还要再一颗，你又给他一颗，你不给他就然后所以我就哇，然后那么小的小孩也是这样的时候，我就觉得哇，那整个状况是不对的。但在赖手国他不是很感恩的，所以我没拍到，他手了，他现在正在2只手，有感觉到那个，对，所以他其实是有这样的一个做出这样一个动作，表示谢谢的一个意思，对不对？这是他的文化里面，对，本身非常好。接下来这个嘞，我们在他们的健康中心是不是？对，讲到这个我就沉重，对，因为艾滋病这个事情，我们一般来讲比较遥远，我以前也自认为对艾滋病很有了解，我在拍戏的时候也都有这个桥段，我会去做功课干嘛的。可是这一切跟你目睹到一位艾滋病童跟他了解他家里的状况之后的感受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从这个健康中心走出来啊，其实赖所说算是高原地形的，所以天气景色都很好。可是我从这健康中心走出来的时候，我觉得这片大地一片黑暗，就是那么强烈的感觉，因为他们强烈，对，因为他们有1/4的人都有艾滋病，而且艾滋病你得了，那如果你又生小孩是什么？就垂直感染。小孩出来的那一刻起就已经不知道为什么的就得了艾滋病。那艾滋病到底是干嘛？艾滋病其实是免疫系统就是严重破坏的一个病，所以不管有什么小小的生病，它就扩大很严重。对，那它当然存活率就会比较低。像我刚刚说的那位奶奶是她根本不知道什么是艾滋病啊，她知道自己的小孩不知为何过世了。而且我的这个孙子，他出来说生病就超严重，但不知为何。然后当然，展望会我说的建立的系统是所谓的通报系统，所谓的医护系统，就是这个村落如果展望会有在里面介入的话，那么他们只要发现自己小孩有点怪怪，但要教育了，要发现说，你有什么状况，你马上通报，通报他们就会派人来关心。那这个人也不是展望会自己的人，而是展望会就协助当地的健康中心，然后扩大让他们受训，然后让这些人去接触之后发现，原来可能是什么？那你要受到什么治疗？像其实整个影片一开始那个小女孩，她就是，那她受治疗，她就得住院啊，她就得吃药啊，这些全部都要资源啊。然后我就觉得，就是我是觉得这种扩散，你真的要用很强的教育去让他们懂什么叫做，可不可以阻止这个扩散？我很想阻止这个扩散，然后因为已经得到了，我就只能治疗，它也没办法痊愈。可是你在随时感染，你在干嘛的时候，我就觉得人生有点不公平啊。你落地的时候，你本身就已经感染艾滋了。对。那到底该怎么办？可是展望会真的协助之后，其实我看到很脆弱，后来太晚发现的，跟有早一点发现的那个小孩的状况就很不一样。因为早一点发现的，早一点发现的那个他的治疗就还不错，所以他就有效果。他就可以跟你分享。当然你不能提到这个东西，提到好像不要人。
很痛，也会很难过。对，那你不提的话，你聊聊他喜欢什么，然后聊聊他的家人，聊聊什么，他其实还是可以做一点事情的。是，但是那个很脆弱的，他真的就是完全走路就像飘的一样，很瘦，然后从来没笑过，他根本笑不出来，他没有任何力气。这个就是你说的那个奶奶嘛，对，很难。我看到他的那种挣扎，因为我很理解，我从小是跟奶奶长大的，我很能理解奶奶对于一个孙子的关心是怎么样。对，那当然就不用讲儿子。现在孙子还在，他就在旁边跟我分享，这个奶奶经历的一切，对我来说是非常折磨的。他看到自己儿子得艾滋了嘛，他也不知道这是艾滋了，那就是儿子先过世了。好，自己小孩过世，这种痛就不要讲。那你孙子一样有很强烈的爱，可是你会发现他怎么脆弱。我就觉得这奶奶也太，他在这个世界上到底是要考验什么啊？你为什么给他这么多这种东西啊？是，但他还是很坚强的，告诉大家说，我愿意出来，我用我的力量，我是以一个受助者的身份，然后我告诉你，这个地方可以让更多人更好。我就看到他的坚强的一面，但我还是很心疼他了。他的孙子其实就是算状况比较好的。对，所以我就觉得呢，真的帮他们真的要多帮。这边就是他们的养猪户嘛。对，养猪户。养猪其实不容易在那边，那边的环境就是养，然后可以放。你养猪的话，其实要有一些技巧。对，就关于它不管要吃什么啊，而且这个猪的目的是什么？对，它是肉猪还是它是干嘛的？它其实有不同的养法。那这种东西是完全你知道知识需要去建立的。对，可是他们这单位就是这位主事者，这个嘛，对，我已经忘了他的名字。可是他跟我分享的画面是让我很讶异的。他的愿望是，因为他发现，因为早上会的做法是这样我跟你原本在做的事情去做结合。你这个村庄，我发现如果我能做这件事可以更帮助孩童的话，我就支持你这件事。这个村庄本来就跟政府有就是协助一起去养猪。养猪的猪肉可以去卖，卖回来大家就有资源，就有菜可以吃，就有什么，就有米饭可以吃。好，那我发现，可是他们这一块真的很弱，而且刚开始猪只也不够。好，那当然掌握会一开始先给猪，我让你养，然后我教你养，然后养到后来他们自己就有，你知道他自己参与过，看到猪真的活过来了，因为冬天来了之后它死一半，下一个冬天发现就养了很多起来了，他就觉得有自信。对，那他的愿望是什么？他的愿望是，我在这个地方把这个系统建立起来之后，我要去教隔壁村的。我甚至想教别的国家的。我想要把自己的小孩就是养的，就是健健康康的。是。然后我想要去帮助别人，分享出去，而且是真心的。那我想，一个受助者，你怎么可以有这种梦想？对我来说是梦想，而且他是认真的。那是目标，那不是妄想。是。那我就想，哇，原来一个人或是一个组织或是一个国家被资助的时候，像台湾其实也是，台湾早期是受助的，对，但现在是资助的，对。那种过程是那个转变，那种生命的能量，不是我真的就是给你一颗糖，你就拿一颗糖的概念，然后看到他们这些已经被扶植到某个程度的回应，对我来说，哇，好棒，就是好棒，已经像是被更新，对不对？对啊，对，而且他们会自己在进化，自己会再去想到下一步，对，他们都在学，他们都在参与，他们觉得自己很厉害。我有听说在赖索托，他们有一个也是有3只小猪的一个故事。3只小猪，对，对，就是这个地方，因为他们刚开始就是猪只不够，我们就送了他3只小猪。对，然后这3只小猪呢，现在越来越多了，多少12只大了，什么，反正就是越长越多。经过几年之后，大概有很多过程。对，而且展望会很酷的是，它不是只有给你知识啊，他会带你去别的村庄看那些已经养起来的人，他们怎么做，你当下自己交流啊。也就是你没有亲眼看到，其实很多事情的感受还是有差。对，他们我猪怎么肚子可能就这样，你的猪怎么是这样？那我就你是怎么做的啊？上一个冬天那个寒流来，我就干嘛？你们又怎么样让他们度过寒冬？然后很怕冷啊，那你怎么样的？所以很酷。所以3只小猪的故事就从那3只开始。对哦。好不错耶！3只小猪建立了这整个团队的形成。整个团队，所以他们现在也开始在养猪户这方面有很多的心得，对不对 ？OK， 还有其他照片吗？这是就可爱 ，OK。这个什么？我还有其他的。OK。对，
差不多了。是的照片。OK， 那我们知道说，其实佑胜他在很多地方，像赖佐多造访很多地方之后，我想他应该也是跟当地居民很多的互动。那我想问一下说，你在当地这样子过了几天这样下来，你有没有学习到什么样的新文化，或是一些新的语言跟互动的方式？哦，那肯定要的啊。有是不是？我肯定讲出来，大家就忘记了。啊，只要仔细听哦。要仔细听哦，做笔记咯。对，没有了。好，我们如果遇到一个人，我们要打招呼，就是 How are you 这种感觉，你好吗？就叫 Tumela。但是他讲 Tumela 是不够的，你必须讲 Tumela， 就是你看是女生，你就要讲类似女士，然后看先生，你就要讲就是先生，所以是 Tumela 打的就是男生，打的就是 Sir， Hello Sir， 就我说他们语言上。这是一定要讲的哦，这不是你讲的比较好，是一定要讲，一定很有礼貌。是，Tumela打的，谢谢的话是谢谢打的，谢谢打的，是 Sir 男生。那 Tumela 没有打的，没对，他妹是对女生，在眼里都是妹，所以这个很多女士都是妹，就是 Tumela 妹，然后就然后就回应。所以这是你好，然后男生跟女生的差别，打的跟妹这样。对，哦，然后谢谢是压力不好。再一次，压力不好，今天不合是不是？我们的这个是压力没哈了，压力没哈哦，压力不好就是压力不好就是，而且我每次讲压力不好，他们又觉得不够，他们就在后面加哈后了，哈后了是 very much 的意思。哦，压力不好，然后再来讲哈后了，哈后还算是说谢谢讲完了，压力不好哈后了，压力不好哈后，哈后了就哈后了吧。葫芦，哈后喽，叫什么？我在每个国家的语言，我都要想办法这种原有的那个词义对化点，不然太难记了。所以是 Tumela， 然后大家一起说一遍好不好？来 ，Tumela， 那男生是打的，那女生是妹。好，谢谢的话，压力不好，哈后喽，压力不好后喽。压力为他护乳，很难嘞，还是至少知道一点线索。对，这是我们这样去练习。那还有没有什么？还有什么？还有他们最有趣的，我觉得是学校的那个礼节，因为上课发言嘛，然后我们要怎么样很多的事情，比如说我现在想要说，各位同学，你有没有人要就是回答这个问题？他们每一个人都举手要回答，他们举手不是就举手叫我选我不是，他们很安静的，然后这样。Q 你是不是 ？Q 我，不是他，但是他每个人都是欲望超强的，用这个方式，对，这样 Q 他没有发声音的，就是这样的，然后你点他之后，他站起来讲话就会这样，对，所以你看到那个就是刚刚有一个不是学校的那一 part， 对，不是坐在一个小学生旁边，他讲话，他站起来讲话就讲，这是为什么？因为这代表说发言的人他是有一定高度，就是他尊重自己，大家也要尊重他。发言者就是这种，对，尊重别人，就是我现在是发言者，然后对，我现在是几岁，我现在叫什么，等这样子。对，然后他讲得很好的话，大家要拍手嘛，对，拍手，大家不拍手，他要拍桌子，然后这样子，超大声的，你就刚刚讲的轰这样子。哇！所以这个在跟台湾是巨大的差别。想想看，如果我们在立法院，完了，对，就是那个主席说，有没有人要发言？然后，好，邀你起来发言，你讲，尊重你尊重我。你们讲完之后，还有人拍桌，你看多恐怖。所以就是蛮好玩的。容貌上的差异，其实学习到之后，真的会有一个新的看见。对，非常棒。那我们。大家应该也学习到很多，就比如说刚刚地方语言啊，或是我们一些打招呼特别的方式。对，那佑生你在接下来这样，还有没有什么想要补充的？还好，就是OK，就是当然待会我们接下来进行的活动全部就要赖所多 style 了。对，赖所多 style。除此之外呢，我真的很感谢世界展望会是在做的这一切事情，因为他们，我除了理解。为什么一个组织可以做到这么大，资源可以动用到国际，甚至动用到企业，像各位这些得到的这些饮料啊，得到什么，
是，都是这些人心甘情愿，而且他们觉得很棒的。那当然有他的原因，我看到原因了。我回来我直接跟他们说，那个我资助的我们要再增加，对，因为我会知道我的捐款在做什么，而且我很想支持这些事情。虽然说很多资助你可以选国内国外，国内很不错，一个人是1个月2000，就是好，我们帮国内多一点，然后国外就是1个人700，对，都是资助小孩，对。那这个当然这个钱就是我刚刚说的，会聚集到每一个村落他们所需的，我们会给他们，让他们可以平安长大，健康长大，受教育。因为受教育这件事，我第一次觉得这么重要。之前我会觉得说，那活都活不下去，教育有什么意义？你为什么在这种时候，好像用我们一种很现代的高度想要去讲说，教育很重要啊，然后什么什么。后来我发现教育实在太重要了，尤其是小孩子，因为他们可以有知识，他们可以有能力，他们可以去帮助别人，他们当然首先会帮助自己，而且在所有粮食、健康、所有各个方面都需要知识。对，当你都不知道的时候，那个状况，像我认为啦，如果纯原始的单位，它真的是已经有个蛇口没被这种文明、现代文明入侵的单位，那就算了，不要去干扰他们就算了。可是这些国家都是已经被，你也不会说干扰，是他们整个动态已经有文明的这些元素在，可是他们却非常的匮乏，他们却非常的，而且有些病菌什么已经在了，你就得帮助他们去把它让它站起来。对，所以我当然是很呼吁现场以及所有直播的朋友，听到我不确定分享够不够，但我想要让大家知道，世界展望会真的很棒，他们做的事情是我就是跪下来想认同，然后我一直在跟他们学习。回来的飞机上，我就一直在问他们，哇，你们这个组织太厉害，到底是发生什么事？对，对，尤其我自己最近在弄公司嘛，弄一些我自己也有一些很大影响的事情，对，我就想哇，互相学习，真的很棒，展望会真的很棒。所以其实佑胜在这一些整个这样的情况下来之后，我相信对佑胜他自己这一趟赖索托之旅有很深的感触。那其实也是诚如我们刚刚佑胜所说的，其实我们每一位资助者，你们所花的每一分钱，我们都可以让大家知道说，其实真的是有在帮助到当地的孩子，并且呢，我们可以让许多人也感同身受，然后再付出的更多，让展望会这样子一个团体，这样子一个在做国际施工的这样子一个公司，我们能够做更多，我们能够帮助更多人，就是希望我们能够把这样的祝福，透过像佑胜这样子的代言的方式，散播到更多的地方。所以其实你们每做的每件事情都是十分有意义的。那我们很谢谢佑胜他对我们这么多的一个分享，那我们再次给他掌声鼓励，好吗？